火箭战胜猛龙，迎来了一波六连胜。幸运的是，之前排在西部第三、第四的雷霆和开拓者双输球，这样一来，火箭的战绩便追平了这两队，火箭的排名也上升到了西部第三。这是火箭老板在全明星周末时提出的目标，没想到这么快就实现了。但火箭也别高兴得太早，因为西部第三得到容易，想要守住却有些难。需要注意的是，火箭并不是凭借战绩和胜率升上了西部第三，而是享受了政策的福利。根据 NBA 的排名规则，如果有两支以上的球队战绩持平，也就是说胜场差为零，那么会先后比较胜率，对阵同区对手的胜率，对同联盟对手的胜率等等。火箭、雷霆和开拓者的情况是战绩完全一样，因此胜率也是一样的，所以需要比较对阵同区对手的胜率。火箭对阵西南赛区球队的战绩为7胜5负，且是分区冠军，领先于雷霆和开拓者的胜率，因此成功压制了这两队，登上了西部第三的宝座。不过火箭这个第三铁定是一个两日体验卡，明天这三队都没有比赛，而后天雷霆将和开拓者直接交锋，注定会打破三队间的战绩平衡，无论谁赢，火箭都会被挤到第四。火箭下一场比赛要等到3月9号，对手是76人，如果火箭赢了，战绩就会和西部第三一样，如果输了，就会和西部第五一样。奇葩的地方在于，由于三队持平的格局被打破，两队战绩相同时优先比较互相对阵时的战绩，而火箭对阵雷霆和开拓者时的战绩都为1胜2负，占据劣势，因此火箭下一场赢了排第四，输了排第五，想要真正守住西部第三还需要努力呀。